疫情什么时候过去？这是大家全部都在问的问题。每个人都渴望回到以前，可以自由的去你想去的地方，见你想见的人，吃你想吃的餐厅。但是这些能不能做到，这一切都不取决于你的自由意志，也不取决于你脸上戴了几层口罩，也不取决于你有多听话，在家里待了多久，哪怕到现在都不敢出门。这一切全部都取决于政府，取决于 Dr. Fauci。 Dr. Fauci 现在已经变成了神一样的名医，只要他说的话就是疫情的圣旨，他就是病毒的克星，人民的指望在于他，生命在于他，未来在于他。自诩为无神论的高级知识分子和所谓的尊重科学的人们都不知道，他们已经在拜神，他们在拜的神就是 Dr. Fauci。 很多人的院子里已经开始插上了敬拜 Dr. Fauci 的 yard sign， 从 In God We Trust 变成了 In Dr. Fauci We Trust。福奇博士就是科学，他告诉你打疫苗你就必须要打疫苗，哪怕你已经得过 COVID， 你已经产生了自然抗体。左派的阵营一直在推举强制疫苗，在拜登向联邦雇员和医护人员实行强制疫苗的措施之后，加州这一次被罢免失败的州长 Newsom 也开始把强制疫苗的要求推向了校园，加州成为了第一个强制疫苗的州。不管是公立学校还是私立学校都要求遵守这样的规定，已经有家长表示对不起，我们要搬走了。Governor Newsom making the announcement out of San Francisco, where the city reports more than 90% of all eligible students and teachers are already vaccinated. Newsom says this new mandate just adds to a list of already required vaccinations for school kids. That's what we are announcing here today, a statewide requirement for in-person instruction for all of our children to add to a well-established listthat currently includes 10 vaccinations and well-established rules and regulations that have been advanced by the legislature for decades. But this mom of two isn't convinced. I'm very pro-choice. I'm just going to put that out there. I'm not anti-vax. Irish Galang says existing vaccination requirements for her 10-year-old son have decades of medical data to ease her doubts. But she doesn't feel there's nearly as much data on the safety of the COVID vaccine. If they feel safe being vaccinated, if they feel safe that they're going to vaccinate their children, you know what? I have more power to you. But I personally, and some that I know, feel safe that we don't vaccinate quite yet. Irish says she speaks for many who feel they are being bullied into getting the vaccine. The feeling of infringement runs so deep, her family has considered leaving the state. 这就是不打疫苗的后果。你不打，你的孩子就不要上学了吧。你要是想让孩子上学，你还不想让孩子打针，那你就搬家吧。但是不管你搬到哪里，都可以从网上订购 Niji Nails 的指甲油，超过49美元全美包邮。如果颜色太多不知道要选什么，太纠结的话， Niji Nails 已经非常贴心的为大家选好了 Best Seller Gift Set， 这是 Niji Nails 卖的最好的款的集合。 Niji Nails 的指甲油原料是现在市面上最高规格的标准，采用最安全的原料和技术，搭配出最美的色彩，大人小孩都可以放心的使用。现在就登录 Niji Nails 的网站，输入折扣码 AINEWS10 就能够获得9折优惠。好，下面回到我们的节目。没错，现在就是一个做选择的时候，听起来好像是很严肃，但是的确如此。我们可以通过这一场战役来保住我们的权利，我们也可以为了避免麻烦，乖乖的把权利送给政府。你可以蒙蔽自己，相信所谓的科学，让你的小孩去打一个你根本就不知道是什么的针。你可以配合政府的夺权，丧失你的选择权。他们可以制定一个规则，说给你的小孩打什么针就打什么针，不打就不许到学校来。为了避免这一系列的麻烦，你还可以有正常的生活，不愿意趟这一趟浑水。你可以配合集权的政策，赶快把针给小孩打一打，让他可以和其他打过针的小孩一起去学校上学。把权力送给政府，由于我的成长背景，这件事情对以前的我来说非常难理解。但是我们看看现在的澳洲，
从来没想过蓝天白云、有着美丽风景的澳洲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有一个年轻妈妈带着两个小孩在商场的停车场，一位警察走上前来说：“你没戴口罩，我要搜你的包。I walked out of the shop. What did you ask? Where's my mask? I said I had an exemption, yeah? You said, oh, okay, that's fine. And I walked off and I said, I know my rights. As soon as I said, I know my rights, what did you do? You followed me out. You followed me out of the shop. This one's just standing here not saying anything. Breaching a public health order. As part of that, I'm going to search your bag. No, you're not searching my bag. Refusal to comply.Is an offense in of itself. You cannot search a person unless they're committing a crime. Wearing a mask is not committing a crime. Mandatory and compulsory is not law. It's not law. I'm going to grab your identity. What? And if you're going to cause a thing, don't resist, ma'am. Give me my purse. No, not touch my purse. As I said, you're under arrest. Do not touch my purse.现在没点文化还很难对付这些警察，像这位妈妈说的一样，没错，警察是没有权利搜身的，除非你犯罪了，警察才有资格搜你的身。现在不戴口罩已经是犯罪了吗？因为一个人没有戴口罩，所以你有权利去搜他的包吗？如果我们没有强硬态度的反抗，最终也会变成这样，因为政府已经忘记或者是假装忘记他们的权利是人民给的，他们在滥用这一切的权利，都是靠着所谓的科学。那么请问科学为什么不讨论自然抗体？有相当大一部分的医生和护士一直奋战在前线，而他们都已经是得过 COVID 痊愈的人，那么他们身体中产生的自然抗体和疫苗比起来，哪个更有用呢？Project Veritas 最近曝光的卧底潜伏第四弹，就是辉瑞疫苗的科研人员。我们就来看一看这些科学家对于自然抗体和疫苗是怎么说的。So I mean well protected? Like as much as the vaccine? Probably more. How so? Like how much more? You're protected most likely for longer.Since it was a natural response. We're like bred and taught to be like vaccine is safer than actually getting COVID. You cannot like talk about this in public. If you have antibodies built up, like you should be able to prove that you have those built up. I mean, I still feel like I work for like an evil corporation. We're trying to keep track of everyone that's been vaccinated versus the census of how many people are actually reported.Basically, our organization is run on COVID money now. How do we get the unvaccinated vaccinated? I feel like what they're doing, like, for instance, like the city needs like vax cards and everything. It's just like about making it so inconvenient for like unvaccinated people to the point where they're just like, F it, I'll get it.You know? What do you mean? Like, if you are restricting people that are unvaccinated from doing anything, and then, like, vaccinated people are allowed to do anything they want, eventually they're just going to be like, let me just get vaccinated. I mean, you have multiple companies that were basically given a crap ton of money to produce vaccines, and they're pushing them.So what happens to the monoclonal antibody treatments? Push to the side. Why? Money. It's disgusting. You're not wearing a wire, right? No. Want to check? I mean, I still feel like I work for like an evil corporation because it comes down to profits in the end. And I mean, I'm there to help people, not to make...他们的说法和强生疫苗的科学家说法是一样的。为什么政府强制推行疫苗？就是为了获得更多的控制。就像纽森这次推出的让上学的小孩必须打疫苗，嘴上说这是为了你的安全，为了大家的安全，我们要共建美丽家园，实际上就是让你产生更多的不方便。我们也从刚刚的影片看到，自然抗体是有效的，疫苗会有很多的副作用，但是自然抗体没有，并且保护的程度比疫苗要高。
现在被开除的医护人员有相当大一部分都是携带自然抗体的，但是他们依旧被告知，因为你没打疫苗，所以对不起，请离开吧。I am a nurse in Rhode Island at Women and Infants Hospital in Providence. I've worked there for almost 25 years. Prior to that, I worked at one of our major trauma centers, Rhode Island Hospital. I have decided to not be vaccinated.On my own personal choice, I had COVID in April, have had an antibody test, and I'm antibody positive. I don't feel the need to be vaccinated, and I just feel like this mandate is absolutely wrong. It's outrageous that they're getting rid of healthcare professionals who have worked through this entire pandemic, and now,are going to be unemployed. Gloria, we can all agree that nurses are true heroes, and now more than ever. And they are modern day heroes. They are the frontline heroes. They are the ones who charged up the hill. Hope you all know you're truly some of the greatest heroes this nation has seen. And tonight we're going to be focusing on our healthcare heroes. My message to the governor and actually to the president.Of the United States is that this is unfair. This is horrific. 一边说他们是英雄，一边开除他们，这就是他们在做的事情。他们要开除那些不听话的人，要开除那些和他们意见不同的人，要开除那些有独立思考能力的人，而那些符合他们进程的人就会被高举。在这次的东京奥运会上，作为女人身份出场的变性举重运动员 Laurel Hubbard， 尽管在赛场的表现不尽人意，但是新西兰奥塔哥大学依旧把她评为年度最佳女运动员。在20年前的中国，大学属于高等学府，谁家里出来个大学生，那都是光宗耀祖的事情。没想到现在的大学连男人女人都分不清楚，更是为了鼓励男人参加女子比赛，还特别颁奖给他。当然，如果你要是深得左派的心意，不仅会得到一个奖牌的荣誉，更是会为你树立一个大雕像来纪念你。弗洛伊德的铜像在纽约进行展览的时候被一个人泼了油漆，各方的民众自发地买来清洁用品来擦拭这样一个雕像。而这一群人就是拆除美国建国国父雕像的那一批人。建国国父的雕像必须被拆毁，罪犯的雕像必须被建起，而且要加倍的爱护，这就是现在美国价值文化的走向。我们能做的是不要屈服，不要为了方便，不要为了能够恢复他们给你的自由所以屈服。政府的手段已经非常明显，用强制疫苗来妨碍你的正常生活，这是无耻的行为，这是强制的行为，这是专制的行为，这是明显的夺权的行为，而且这不会结束。你不要以为打了针之后一切都万事大吉，只要你打了一针就会有第二针，你打了第三针第四针还有加强针，病毒在不断的变种，从现在的 Delta 你可以一直变到最后一个号码。你的疫苗对你的保护，他们会告诉你在几个月之后就会消失，你会一直被迫被打下去，哪一天你累了你选择不打了，那就变成你失业的一天，那就变成你完全失去自由的一天，你没有工作，你的孩子没有学上。神赐给我们的权利不能够拱手让人，更不能平白无故的被人夺去，要守住这样一个底线，要破除他们告诉我们的这样一个谎言，要保护宪法给我们自由的权利。好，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的看看留言吧。好，一起来看看我们今天的看看留言吧。来，我们看看第一个朋友，我的妈呀，这个朋友就怕我们不回他，他说这个请一定回复。好，我们回复了哈，说为什么台湾的基督教保守媒体风向新闻有非常强烈的反川普特质，还有反美心态，比如说反莱猪，嘲笑美国人不戴口罩，非常鼓励打疫苗，说川普鼓动暴民闯国会，相信拜登是公正上台的。台湾的事我不太知道哈，你回答一下吧。其实呢，我之前一直有看风向新闻，
哦，然后我还蛮确定它是一个比较偏蓝的一个组织，当然它是以一个基督教的这个底来建立的这个新闻台，但是它某层面上面它报的东西基本上是跟 TVBS 还有赵少康的时间那种是一模一样的东西，然后最主要是要来打击他的政府。我认为风向新闻他的立场是有一点左右摇摆的，就像武汉肺炎刚开始的时候，他那时候就说我们不需要害怕啊，对不对？哦，美国的这个什么流感每年死多少人，新冠肺炎这个东西死这么多人又怎样，你看他这个东西的话，你就是跟赵少康那个时间是讲的是一模一样的东西，然后现在疫苗出来了，然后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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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赵少康的时间你去看的话，他也是在说哦 疫苗很好啊，你全部要打疫苗啊，然后我们要怕怎样怎样怎样，所以说风向新闻的东西基本上我很反对一个有政治目的的一个频道，而且他们的东西是左右摇摆，他们不是因为信仰而坚定，而是因为他们的政治倾向而坚定，那个时候就不算是一个基督教保守派的一个新闻频道，而是算是一个政治的新闻频道，有政治倾向的新闻频道了，我个人认为是这样。所以这样听起来还感觉蛮可惜的了，就是如果说你作为一个基督教的频道，你不能用圣经的立场，你不能用神的立场来看这些事情，那你就没有必要成为说你自己是一个基督教的频道。就是为什么说我们一直会说哦，我们是基督教的新闻媒体，就是这一点到底有什么重要？其实重要就重要在这里，因为你从来没看过说有什么别的宗教的人会特别强调自己的宗教立场，说我是一个佛教徒，然后佛教徒来讲是没有嘛。Yeah. 因为我们这些东西跟圣经里面包括启示录都是非常非常有关系的，所以我们是拿圣经立场来讲这些。啊，第二个呢就是来自于 N Huang， 他说这是真的吗？我想他应该在讲就是那个学校那两本书啊，性教育的那个，对对对，学校教这些我真的不敢相信，我们孩子的未来太令人担忧害怕了。现在哈，如果说你孩子有在学校上学的，像什么幼儿园啊、小学啊、初中啊、高中啊，有这样的家长一定一定要非常非常小心，小孩在学校接触这些东西他不会告诉你的，他真的不会告诉你，所以你要让小孩知道说什么东西我能接受，什么东西我不要接受，这个就是家庭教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吧。啊，那如果要是真的有条件把他从公立学校带出来，对，嗯，没有错，那我相信绝大多数的华人父母都是跟这位妈妈一样的，嗯，就是你根本就不知道学校在教什么，对，那这个是非常危险，那这也是我们一直在呼吁的，你一定要介入你的孩子的这个教育里面，你一定要亲自去带领这个你的孩子他们在学什么，你一定要注意的说，除了那种数学英文这个东西他们真的是要在学校去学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但是那种什么社会科系啊，然后他们现在读什么性教育课本，你真的要去翻他们的课本，然后知道说你的学校你付了这些纳税金到底在干什么。很不幸的就是很多美国的学校几乎都接受了这个样子的课纲，嗯，那么你身为父母的话，孟母三迁，我相信大家都听过这个故事，你要你的孩子有一个良好的学习环境，不要让他们接触到这个样子的东西，所以说你不管你是要搬家然后 homeschool 还是要怎么样，你有义务要保护好你的孩子，是，所以千万不能嫌麻烦哈。对，很多现在说那个加州里面不是说那个强制疫苗吗，要打疫苗，那很多家长他就是嫌麻烦，对，你知道吗，就是嫌麻烦，哎呀就打了算了，能怎么的呀，能怎么地呀，人家都打了咱们差啥呀，为啥不打呀，这种心态我觉得一定要消失哈，千万，因为你的小孩就是你最宝贝的东西，他一生未来会怎么样，其实你在给他打一个基础，那打基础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就像索罗巴伯他去建殿，对不对，神说他是打基础的那个人，那圣殿变成什么样，打基础那多重要啊，打地基，所以一定要好好的去教育你的小孩，千万不要说为了避免麻烦，然后为了说哎大家都那样那我们也那样吧，千万这个想法要杜绝哈。对，而且这个政府这个政策都是一点一点的去切。对，我打个比方啊， eBay 的 logo 原本是黄色，哦，是哦，对，然后有一天呢他们就突然 把它变成白色，就接到了非常多的抗议的心， 你那个太白了，然后亮啊刺眼啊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嗯，结果呢他们就决定就是把他们改成白色，然后他们每一个季度就多一点黄色多一点黄色多一点黄色，然后每一个季度加一个 shade， 到现在他们就是他们当时改的没有人发现，
对，所以就是大家慢慢慢慢慢慢的，对对对对，大家就习惯了。所以说这个东西一定要去注意，你一定要知道你的小孩在干嘛。No compromise。好，来下一个，这个朋友他说，民主党政府不会没有钱的，他们牢牢抓住所有权力，并不断扩大权力，有权力就有钱，你信不信？信，我信啊。回答结束啊。呀，因为这就是每一个政府在做的事情。对，就是每一个政府在做的事情，就是每个月他要向人民掠夺财富，然后他们权力越大的话，就可以掠夺越多的财富。对，每一个政府都是这个样子。你去看看什么 Zimbabwe 那种国家，每一个人民苦成那个样子，吃不了饭，然后什么什么，但是他们的皇室还是跟就是世界上的首富，而且还是在世界首富里面串很多很多的，是、啊、表示说他们全部的国家的资源都在这个人的手上，所以说。有权力就一定会有钱。我们那天是说美国政府要破产啊，怎样怎样怎样。告诉你，破产是破我们的产。对，破产，他们不破产，花是我们的钱。对，3.5 trillion，对不对？对，他们是花钱花到自己的身上。美国的政府花在这个政府机构上，那这个政府机构由我来控制。那我来控制的这个政府机构呢，去跟这个地方买这个东西，然后利润是我，然后我来的这。这都是他吗？对，所以你说他心疼什么呀？就好像我拿你卡，我去刷卡，我买十个包我也不心疼。那你能买十个的话，表示我那额度还够了。抱歉，你买不了十个。对啊，所以就是我刷你的卡，我就不会心疼，对不对？我花我自己钱，我才在那数着呢。在这里再回答一个 extra 的问题，就是昨天我们见到很多好朋友，然后有人问我说，很多人啊都不是一个人，很多人问我说，我带是不是假发？不是假发啊，你热爱了，不对啊，不是假发啊，这是真头发，可能是因为太黑了，然后又是齐刘海，所以让大家很多觉得是假发，不是假发哈、啊。回答完毕，好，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那接下来是我们什么环节，伊森？神奇传播 No Wonder Media 的小动画片儿。好，接下来就让我们大家一起来看一看神奇传播 No Wonder Media 给我们大家带来的非常好看的、非常有意义的传达圣经真理价值观的传福音的小动画片。好，那希望你能 enjoy 接下来这个短片。拜拜，我是 Felicia， 我是 Ethan。在火龙果宇航科技公司的餐厅，公司新聘请的科技顾问方博士看见董事长的司机小李一脸难过的样子，就上前关心他。诶，小李啊，怎么了？看你一脸闷闷不乐的样子。方博士您好，没什么大事，只是今天在接董事长来公司的途中，和董事长又聊起了信仰的问题。下车前啊，董事长丢下了一句，我们学科学的是没有几个信上帝的，小李啊，这个你是不会了解的。我是真的不知道，科学家要信上帝很难吗？关于这个问题，我倒是可以提供一些相关的资讯。这样吧，待会儿反正你要开车带我们去世贸中心开会，在车上我们再聊聊这个话题好了。请问方博士，科学家中间有没有信上帝的？近代物理学之父牛顿，实验物理学之父伽利略，近代天文学之父克普勒，美国探月计划的先驱加斯特罗等等，这些都是基督徒，就连爱因斯坦他也承认他是个有神论者。嘿，方博士，这些都是18、19世纪的西方科学家，我相信在现代学科学的当中，你应该认不得几个信上帝的吧。我有个朋友是机械人博士黄家生，他曾任职于 NASA 休斯顿太空中心，他有次告诉我说，我在太空中心工作哈，休斯顿太空中心工作，休斯顿太空中心我的同事当中，我说大概2/3礼拜天都去上做礼拜了。我那条街哈，我住家，然后他开车到我上班的太空中心那条短短的那条路里面，在1.5英里吧哈，那边8间教堂啊。还有位朋友是 DNA 专家顾之杰博士，他是美国国家卫生院 NIH 的学者，美国国家卫生院的院长。NIH 的这个 director， OK， 叫 Francis Cohen， OK， 他也是人类基因计划的其中的一个教授。
啊，他就是一个基督徒，啊，他还专门为了人类经济化跟信仰，啊，跟进化论写过一本书。哦，嘿，方博士，你应该不会自己也信上帝吧？您说对了，董事长，我正是一位信耶稣的基督徒。哎呦，我的妈，这不又多了一个，看来信耶稣的科学家还真不少。